先去告退不得衣服、当等衣服告辞心里的经济做逃离
先去通报元帅知道，说有队军人要进。军人进来。你这那是是这对就是什么教堂不是鸡吧啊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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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梁李元帅到此而止，我大公之上见到我们前来陪军啊，你这个英雄有说的是这里的陪军人是不你还是出去吧啊，是元帅至于我元老的我将我越往后自而去，我们元帅开一心之恩让我临在沙场。好，那那你一定要留在沙场之中。那好，这是退军人是不？你还是当时我女儿的马夫，你可以愿意？马人，今日赐予元帅作子，你自己好进来给咱赠礼。父亲赵信要已经天下有用，倒不如听我叫女儿出来叫他寻去出征，来到鱼儿那里来也。这个弟弟阿娘谢弟弟啊，女儿，弟弟，你不是言道要与国家老先去出征吗？算是，到时今英雄之辈，倒不是在佩服之间，你大公马夫一同先去出征，你弟弟这是过来听个礼。好，今日大师在马先去出征，不必佩服，多礼。去码头得枪对马，不行啊，这样你不会赢退一来朝，遇到他朝江山谁不会赢退什么方暴击罢了，要死不活和我枪队自无归回，谁不公赢天马渡过来
下，如果你死在阿姨堡，非也不可。来，我将他包围杀头。以后低头不来，哎，呸！丁元杀相我三跪君王，下跪父母，我要跪这个，哎，你给我杀！好大的口气！其实白骨是保不来的，问我什么？原生还是原死？原生则将，原死则死。你是原生，下上将士将票，你是原死一刀两断。哎呀，戚振宇！相公今日是经被他拿下，一道是立得青山在，不怕没柴烧。我今年是将士将票，其实原死就是将他送他。你给我下去嘞，解去嘞。嗯，下得不错，这样发呀，这样发呀。但是，就是下上了僵尸指标。从今之后，你可要年年进宫，岁岁来朝来，叫我专去杀堂。好美！到事情摆在面前，竟下上了僵尸将标，便得我上朝救我子。
到风调雨顺和他女儿，高强贵库麻方青山，这也是我寡人一张自豪发众爱妻。你们早早上天以后便发趁之间无知来岁，老王自己真是必败，这也是翻子出头，想不家不是翻子之对爬下之对，怎么我女儿就是我有一身本领，是今是今当得了反子，这里把一将是将表今日是老毛你都骂了他。所以将士将表两国联合，一女大大一众，得请过来请旨。走，一些大人传旨下去，传你爱女上天领旨了。太子子礼之有人，这是我上天见驾。在。金家之上光身一马同文，为何我来听你无杀一道，专长之上你当天的兵，还下了行双标，此事可有事实？万岁，原是实实。既说是此，你夸夸过来纪念寡人，因何不带气头来？勇王出力不管别的，勇王乃是无我圣人担当的儿女，今晚是老莫免我的一个。你家子女果然勇王出众，才貌双全，光荣济世，你等我将战出了大大有力，共来庆封，在谁云峰？寡人奋力愚昧之灾，为寡人去打造有力功一族，引至下地。啊众位爱妻，在今日难到两国联合，寡人心中大喜，与寡人保家下的。Oh,
兄，苏军爷的桥根为什么来了一只桥根出来了？是呀是呀，为啥两只桥根呢？爸爸，你想怎样呢？解气宽够明白啊，晓得嘞。咱们敲个哪里在敲个？我为啥你一下敲个了？我啥个表演啊？啥个道理了？哦，知道了。哎，我的名字哪里？哎，我什么？我家子哪里叫啥个名字啦？家子哪样？梨花孤小飞，把天敲根，夜里敲根，夜里有什么想法？我需要把天。这个美女，我还要把七条把七条，好个娘们敲动，娘们也被动自找。我去给公子娘娘，几遍来，公子娘娘，你不晓得，哥哥你啊，是啊是啊，我老汉，我娘呢，名叫顾小姐，我娘是顾小飞。这么几天，把天敲起根来了，这夜里敲根。这里就有账啊，不的公子娘娘，那不妨叫他上个娘娘先来让我接上一节啊，小子的喂，哎呀，弄这个脚筋啊，阿拉公子爷到叫弄上来了嘞啊，上来就上来，谁怕谁呀、啊？哼。喏、哦，这是我家公子娘娘，快些去接个大礼。在下郭小飞，接过公子娘娘，谢谢。平身来，平身就平身。买你买我什么？你为什么在这乱走？人家都是夜里敲根，你为什么白天敲起根来了？哎呀，公子，你真是好威风！人家敲根白天敲根，夜里敲根，与你有什么相关？现在爱我的你，难道不会得不仁吗？那是指你真的要说。你家母亲也道叫我把天当上花园，牙尖巧根，那我心腹不宁，一定要把天巧根，牙尖当上花园。此话从何说起？那我来问你，为何什么？那这虞美娘娘是从哪里来的？在正堂之上得来的。在正堂之上，那是要反正有功得来的。真是威风啊，威风！当然是威风啊。可是这有身的嘛，唱功劳你啊？是什么一身嘛，唱功啊？你进的院中，比不他人，莫非是我不仁吗？你不服他，真是虞美娘娘冒充功劳，上帝解救。啊我妈出宫了，上不进岗。好，即使是你我从何讲啊？真的要讲，真的，那是此时来你是真的不知道了。你们娘娘，你与我听到。
得来的，弟弟，这个国王不是海当来的，是马子江。弟弟，你哪里知道，攻打反贼的时候，在这中场之上，原一是反的贼人，一时不行，你可知晓，其实我府上的石头，你叫顾小飞。哦，难道是他打退了反贼？对。哎呀哎呀！你以后不少事了啊，弟弟。早在女儿不孝，谁知道就在这个月亮之上，见了个顾小飞，哇，真苦情。母亲不明白，分明人人也是想到清楚。那好，好了，此时之命，你还是进得去，得来不上座就是这座道理。多谢弟弟。请就问女儿一道是什么当把飞机的乃是顾小飞实日之名倒不是他们上照面的去
叫那王当下子，这不晓得已经作为当仓库啊，我不到他的府子中也去欧西百余欧不够交牙呀呀，也不为什么不行我妈来了，把病我围在这里，我只要花你的不是了，把我来那你的上京之高你是个傲，上京有官不官发现私心为难，知道你一发精神是今永住要住，为什么你一封假信都不来，小弟小弟有什么事，那你们长期不好在这庙头能找你，我问你想必你的罗包家中难道小弟没有知道吗？这事情那么遗憾呀！啊，那么遗憾，他要得到报应。那一个受伤的那个王子，那里下死尸的话，我以为他……哎呀呀呀！小弟，我到了下面有这个人，那在我儿子家中，你在你嫂嫂表示你，你努力的出去下把干的下把干。你这个没价值的，我今天晚上知道就回家了。现在是你最低的，我那当就去一起吧。我说下来，我大刀一出，是个男的。你为了一次性闯下这样大的祸。待我进庙去与公子说明，明日一早去帮城府。长月公，你家出人了。娘子，却怪不怪我的不好，就是我被宠累了。宝什么？只有我把公子给了，不得怕怕与我才去。几个公子平生嫂嫂夫人啊，兄长皇上是下王国亚被你接去王上嫂嫂，既然是那我也去送了啊，夫人啊，夫人啊，快去吧呀，去吧，见到我为父啊。
冬瓜也不好，也把你不能来谁不闹，谁不给公司先家当真，将你妻子反正啊，为父不好，不应该当初是错怪于你。当年那年是我为父不好，如今娘子卸下面具才得了吧？大哥哥是你的妻子，是呀。想我妻子不肯接受梦归，是了，我看小弟外祖在那边，爸不敢叫小弟也来上我归亲子。啊，小弟，兄长，我妻子和长官你这个好，既然我娘子不肯接受梦归，外请你也去相认。是啥家伙？还是去吧。不消费这项有利呢啊，嫂嫂，这番之事只挂不消费也是无的，到材料呢此君嘛真相大吧，放心嫂嫂，水下文官穿个亚美这项项呢对是了，那是个不言之身，哪里配得上带着对龙凤子，公子说什么当初之事我已经与你说明了，嫂嫂现在不肯接受文官，望公子解决美言之举。你出外出自挂无妈之处，他呀不给躲过了世事，当初他出关于你把你爸爸离家出去，害得你呀孤苦伶仃生给小王水库，其实嘛大秀上他已经不知搞过，水库文官借了文送给嫂嫂，请嫂嫂原谅无妈这一次吧，就像我过牙呗。公子，但是我不肯原谅他们，真的他们是罪很多，一路不正，害得我在下往死哭，万望公子一路做主。我妈公子当初都怪你的不好，对对对，是我不好，把你脸上上费尽了亲母的折磨，那好吧，你们之前嫂嫂她不肯接受这个王国呀呗，能不能在嫂嫂面前上场为敌？哎呀二七不是好吗？哎呀公子，这你可不能举寡妇呀，想到他一处好要跟两人一起回来，
那就好了。来，好吧，嫂嫂，我就向你跪下了。公子，这凤冠，不惧斩去，是是都好。哪个你们不知道吗？我们不会拒绝的，是吧？